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海鸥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霸气凤梨百香。如果买不到凤梨，我们也可以选择够熟够甜的菠萝，不要太生的会偏酸哦。这款产品用到的原料有凤梨果肉、百香果汁、黄金果糖、四季春茶以及冰块。先在雪克杯中加入150克的凤梨果肉，用柠檬锤将它捣烂，让吸管可以吸上来即可，保留它的果肉感。然后加入250毫升四季春茶、40毫升果糖、25毫升百香果汁，用八勺搅拌均匀，加冰块到700克度线，将它雪克均匀。倒入杯中置满杯，这样就做好了。今天我们的分享就到这咯，了解更多茶饮产品制作以及开店干货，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小兔奔跑茶饮学堂，记得关注我们哦，拜拜。